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我们发现，在生活中有很多人早上起来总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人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觉得老是吐不完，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性支气管炎的人，喉咙特别多的痰。那么其实这一个痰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你是这一类人群，一定要有一个认识，其实这个痰是湿聚成的痰，不管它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它们可以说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人以为是喉咙的问题，痰其实是肺的问题。其实在中医里认为肺是储痰之器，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痰湿其实跟我们的脾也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谷。脾除了这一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所以如果我们脾虚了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会跟着下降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就积成了痰，所以喉咙就会有吐不完的痰。当我们认识到这一点，就知道治疗这个痰的问题，就一定要健脾祛湿，把这个脾运化起来，这样它运化水湿的功能才会增强，这个水湿才会减少，痰就没了。那第二个方面呢，就是这个痰的特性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就是说气躲在里面，反过来又会影响痰，很难排出去，所以就会说气滞湿阻，它们是相互影响，也是导致这个痰老是去不清的原因。所以我们要去除这个痰湿，就要用健脾祛湿理气的药物，将它们组合在一起，才能把痰湿标本根治。今天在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的祛痰食疗方，把它煮一煮当汤来喝，都可以起到健脾行气、燥湿化痰的作用，把脾运化起来，湿就会化掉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白萝卜，白萝卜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。秋冬季节空气干燥，天气多变，更容易引起感冒等多种疾病，适量食用一些白萝卜可以起到一定的预防作用。因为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第二，可以降低血脂。白萝卜中含有能诱导人体产生干扰素的多种微量元素，长期服用新鲜白萝卜汁可以降低血脂、软化血管、稳定血压、预防冠心病等。第三，可以止咳化痰。白萝卜煮水能止咳化痰，平时人们出现咳嗽、痰多等不良症状的时候，可以把白萝卜切成细丝以后入锅煮，加入适量冰糖，煮好以后取出过滤得到的萝卜水，降温或者直接饮用，一天中可以饮用多次，能让人们咳嗽痰多的症状很快减轻。第三，消食化积。白萝卜煮水喝能促进人体代谢，能为人体补充丰富的消化酶，可以增加人们的食欲，也能缓解积食，促进身体内食物的消化与吸收。另外，它含有维生素 B 和微量元素钾与镁等营养成分，还能加快肠胃的蠕动，清除人体肠胃中积存的垃圾。平时人们喝萝卜水不但能促进消化，还能清肠排毒。第五，可以保护心血管。平时把白萝卜煮水喝，对人类的心血管还有明显的保护作用。它还有一些抗氧化成分，能延缓人体的血管老化，也能扩张血管，促进血液循环，能增加血液中高密度脂蛋白的含量，可以促进血液中的胆固醇与脂肪的代谢，对人们高发的高血压、高血脂以及冠状动脉硬化都有很好的预防作用。白萝卜去掉皮，清洗干净，切成薄片，放入碗里备用。
接下来再准备适量的陈皮，大概10克左右。陈皮能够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，是祛痰湿的高手，也被称为身体的清道夫。陈皮能够健脾祛湿化痰，很多人认为陈皮主要适用于化痰，其实这是误解了陈皮。陈皮它主要的作用是健脾行气。陈皮为什么能够健脾行气？因为陈皮性质有些温，陈皮是属于温性的，所以可以让脾运化起来。另外，陈皮还有一个特效，就是它有一股特别香的清香味，这种香味能够叫醒脾胃，脾胃一旦从懒慵中醒来，它就会卖力的干活。只要脾胃运化起来，继续在我们身上，痰湿就很容易被清除掉。陈皮清洗干净之后，直接放入砂锅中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小火先煮上15分钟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0克百合。百合是一种药食同源的食材，也是一种滋补佳品，四季皆可应用，更适用于秋冬季节。百神具有宁心安神、美容润肤、润燥止咳等功效。百合含有粘液质，具有润燥清热的作用，尤其是在秋冬季节食用，滋补润燥的效果会更加好，可以缓解肺燥咳嗽等症状的天然食物。百合还能够清心除烦、宁心安神，可用于余热末梢、神思恍惚、失眠多梦、心情抑郁等症状。百合用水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然后加入开水，先浸泡10分钟。接下来再准备3克枸杞。枸杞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也是非常常用的滋补佳品，尤其是能够滋补肝肾、益精明目和养血，增强人体的免疫力，对于脂肪肝和糖尿病患者也有很好的辅助治疗作用。另外，枸杞还能够美容养颜，延缓衰老，可以提高我们皮肤吸收营养，能够起到美白的功效，其中含有提高呼吸道抗病的能力。胡萝卜素在人体转换成维生素 A， 具有维持上皮组织正常生长和分化的功能，含量充足的时候可预防呼吸道感染，提高呼吸道抗病能力。洗枸杞汁的时候，我们加入一点生粉，生粉有很强的吸附力，可以把里面的灰尘杂质吸附掉。清洗干净的枸杞汁控水捞出。接下来把煮好的陈皮水，把陈皮捞出来。这一个陈皮水煮了差不多有15分钟，里面所有的味道全部释放出来，把陈皮控水捞出来。把浸泡好的百合和切好片的胡萝卜全部倒入砂锅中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小火再煮10分钟。10分钟之后，这一个胡萝卜陈皮水就煮好了。再把枸杞汁倒入进去，煮个2分钟左右，加入适量的冰糖。枸杞汁和冰糖加入进去，煮2分钟左右就可以。冰糖融化之后就可以开吃。我们可以喝汤汁，也可以吃渣。不喜欢吃渣的朋友可以吃，可以不吃。冰糖入肺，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于肺燥咳嗽、干咳无痰、痰中带血以及咳嗽咳喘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这个萝卜陈皮百合汤有非常好的滋润效果，陈皮搭配百合，不仅可以健脾理气，还可以燥湿化痰，加入枸杞还可以养肝滋阴润肺，尤其是到了秋冬季节，嗓子干多痰，可以经常煮这道汤来喝，可以很好的滋润喉咙，补充水分，生津润燥，清热化痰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也欢迎大家订阅、收藏、转发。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